此番周迅接下手机广告，他说主要是因为这款音乐手机立体声的效果吸引了他这个爱音乐的人，于是欣然接下广告。那电话是一个就是说他那个蓝牙手机是非常就是说无拘无束的灵动的自由的，然后你是无处不在的，里面的那个造型非常特别。那我在里面的造型有那种非常中性打扮的，对，然后也有爱斯基摩人，然后也有穿潜水衣的。导演还用三种不同颜色做背景，广告中周迅的造型更是多变。面对水平一流的广告拍摄班底，幸福周迅超级配合，拍摄现场很是热闹。